牙痛的痛。牙眼珠。就是后边这两个牙凑的后边神经。神经这块还是湿。嗯，这个你这些湿是，就是那种。湿气，牙龈不觉得已经开始碰到东西。有时候会木木的，没知觉，从所有的相里面解脱出来，这块所有的相，你的很多东西心性上如果能够解脱，全部一下子就脱落了。但是如果是一点点桥的话也是比较痛的，但是一点点桥就是说还是打坐吧，还要静坐，第一要多坐，你坐着相嘛，怎么没有突破，你着内外的相，外边的相，我们着相始终是个很一直在着自我的相，着外在的相，贪嗔痴慢也是相嘛，着内外相，毒相、湿相，如果是说你说是湿引起的，那把那个湿拿出来看看是个什么东西。你是概念上的去理解，湿只是个湿字，或者是一团湿气，或者是什么，你把它散开就完了嘛。你把它拿出来，不要太沉浮、太深的认为湿就是入侵了你的什么什么，因为你也是一团业报气嘛，只是这个湿气跟你的业报气说，你把它冒，就是说如果你心能放松不执着的话，那所有的东西都在这儿可以清理出来。但是这个就是平时你在很多事情上不着相，你在有些人或者有些事上不着相的时候，那你的肉体上也不着相。其实你的肉体包括我们这个肉体，包括你自我你认知的这个自我，就是你认知的这个世界组成的，包括你的肉体，就是你所有认知感受到的、感触到的那些信息痕迹，组成了你的世界，身心世界，身体和心理。然后你的一天要里边给下很多指令，很多的着相的指令，这样那样那样那样就出问题，都是虚幻的。毒啊，脉毒啊，湿气啊，这些病啊，障碍啊，外向啊，内向啊，你担心的啊，你亲的啊，近的啊，朋友啊，亲人啊，等等等等那些东西，一个一个拿出来去看，啥也没有，就是你的认知在那起作用，你那个认知出错了。因为你最终是你的心是没病的嘛，你心是没病的，你没安住在心里边，没在安住在佛性里边，你心是佛嘛，心是佛，即心是佛，安住在佛那儿，你是没病的，剩下就是调整了。如果你心已经有心，你不认为是佛，你有病了，你怎么调整？那么怎么有心力调整你这些东西？然后把它重组啊，调整一下啊。湿的地方拿风头吹干啊，这很简单的一些道理嘛。你如果跳出来把自己肉体就当成一个湿衣服挂在那儿，唰也吹干了，就看你怎么用啊，是不是？还有点香修嘛，大家说有些因果里边有些东西风头吹不了，但是真的你真的不着相的时候，这个身体真的就像一个烂木头、烂工具，你可以拿出来就做乱修的。你怎么修也行，这个理解我挺这样做，但我觉得还是着连这个这也还在着相的。不，这是一个你安住在一个不着相的范畴的一个起用，就是起用没关系的，你就是这种起用是即有即空的。你如果安住在不着相的那种，还是你的正量上还在着，你如果安住在那个空性的正量上，你已经不着相了，你就会发现你所有的起用是即有即空，是虚幻的，你起用就空，起用就空。你就可以无所住生其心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要是安住在不着相的时候，这些行为也没必要发生，没意义。不，你是错的，杨龙。一定要起用，这个世界是缘起的，一定要起用，就是无所住要生其心，要生心，不是说无所住你就
无所作是在没有我的没有自我的基础上，你在身心叫无所作嘛？因为所作是做到自我上嘛。你没自我的时候，自我虚幻的时候，叫你这个状态就是无所作嘛。啊，无所作，你每一个想法就可以进入无所作升起心的状态。你一定要去调理这个世界，调理这些东西，因为这个世界很好玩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世界包括外在的，你看到认知到的内在的，为什么不玩呢？我不是神心，嗯。我最近的状态就是你说的这种状态，我就是按你现在说的一模一样的调理身心，调理。调理。然后你说把它摆正了。日子错了。是啊，你没安住在那个佛的状态上，你问我为什么我神经痛啊或者什么，你把它拉起来抖抖看看，你没有玩把它游戏啊，你假如哪块痛，你把它抓住那块痛的，看看是啥毛病啊。就是很多东西都可以自己去抖动，如果你不着想是有这个能力的，你知道吗？你那牙木木的啊，你敲敲什么东西啊，问问他什么都可以游戏，你问问他你怎么了，你哪块压住了，是不是有石头压住了，是不是有你把它清理掉。你的功夫还没到。功夫不到，就是有自我的东西，自我的东西就是有些东西还能困扰你，你知道，你去反省，你坐在这儿的时候，哪件事情可以困扰住你，就是说这件事情你拿不起放不下，这件事情在心里边你一碰到就是你最柔软的地方，这个事情困你就是很久了，一直困着你，那这个点一定要破，如果破不了这个点，自我是破不掉的，你明白？所以但是破的时候你知道这个东西是无形无相的，它拿出来抖不出来，它没东西，但是一想起就难受，这块就是不行，哎呀，又烦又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又痛又苦，就是这种，有这个点是最好的。然后呢，看着它，不管是旁观也罢，或者有很多方法调理也罢，有很多，那主要突破这一点。那就是这就成修正，这就是修正了。但每个人都要这样走。然后呢，就是游戏毕竟空，游戏毕竟空啊。你肉体没走在这个世界上，主要有点玩的东西，就到玩，就是整个肉体、整个身体都是你玩的玩具了。不要较真。跳出来就是不要较真，比如说我们去，比如说剩下每件东西都在检验你的那种较真程度啊，很多东西，比如有些地方放不下，有些人放不下，有些事放不下，有些物品放不下，你在脑子里，你每刹那你就检验到你自己内心深处的东西，你不能把什么所有的东西都当成梦幻泡影，你是不能把这个世界当成一个游戏来玩，你觉得玩不起或者没资本等等。因为每件事情一发生，那件事情你都开始分别了，你都开始较真的，然后你就知道一较真，你告诉你自我已经在那儿了，你没有能力，不是我们没有能力，是我们真的较真那一刻，认真太认真太较真，有的是在感情上，有的是在物品上，有的是在东西上，有的就是内心深处那种点点滴滴那种反应，那种分别刹那刹那的。当我们死的时候，真的是这个世界唰就缺扔掉了。你想不扔，你肯定从你手里边脱落出去。你想也想，不知道未来是什么样，你安度不好的，我告诉你。这个世界所有的缘一了百了，缺了没了，你不认识了，走了。然后这个世界好像现在你活着有一口气啊，就那一口气维持着，好像你跟很多人有瓜葛有联系似的。父女之情啊，夫妻之儿女情长啊，这些东西是不是其实问个到底到最后还是落在情字上，我觉得情是最最让我们浪费时间浪费精力浪费我们的一切的，真的是太就是你所有的这一生都为情苦，哎呀，孩子煞有父母，孩子亲人家庭婚姻等等等等都在为情字，被情所困了，我们被情欲所控啊，因为欲界天嘛，一个是情，一个是欲，我们一直控在这儿出不去。你想离情去，离情去也是强迫你离情去，哪有那么容易？但现在我们要从这里边走出来啊，你想想。是最终我们是情牵欲海啊，你最终还是突破这个情欲这二字啊。
最终还在这里边苦啊，你怎么也苦，我告诉你，生生世世就苦在这儿，你怎么也苦，不要埋怨任何人，不要怪任何人，那些因为情欲，我们从外在来的那些点点点点的情欲的快乐和角色都是暂时的，没有人给了你永久的这一生一世都拿情欲能够维持着你的快乐，不可能的，你自己也会厌倦，最终都在这里边，只是我们活着，我们修行人就是活着，那你以什么为重？就是说很多人你知道这个世界，尤其是很多你看深圳的广州来的男，尤其是年轻一点的男男女女，你坐在这的时候，你们看他全身心的被情啊欲啊控在那儿，在他那儿情跟欲就成了他生命的全部，你知道吧，好像丈夫啊妻子啊家庭啊婚姻啊男朋友啊情人啊等等，就成了他生命的全部，生活的全部，他的脑子里全是那些东西，他没有任何缝隙留下去做喘口气，让他去接纳这个世界的阳光雨露鲜花，接纳这个世界的其他东西，全身性的比压在这个情牵欲还比造作啊，就好像被压在五指山底下，他是喘不过气的，就像孙悟空被压在五指山的，而且每时每刻他只在于自己的角色啊，活在自我的角色，因为压住了他觉得不舒畅，然后又活在自我的角色里，就真的苦不堪言啊，尤其现在就是你就是婚姻啊家庭不美满的，有的单身的也是这种的，就说这个婚姻就是谈恋爱不顺利的，或者是有情人的等等，或者是孩子不听话的啊，有妻子，或者是父母有病的，或者是就是等等等等，就是全部是情啊情天啊，全部是这些，然后比他自己不舒服还来得难受，就全部被情所控了，然后呢被欲所控，欲当然有自己的那情里边肯定自己也有欲望，是不是？最重要的是这些东西占了你生命的全部，还是只占了你三分之一？还是如果你全身心的被覆盖在这个基础之下的话，你说你想解脱或者是学别的东西，收获是蛮小的。就是说，因为你全身心的就关注在这地方，全身心的被他笼罩、被压住了。你要翻出，你要是跳出来，等于是孙悟空想从五指山下翻出来，你能吗？就被压住了，知道吧？但是我们学习佛法修正，就是不断的、不断的牵引，让你那些角色，让你这些情牵欲还对你的影响越来越小、越来越小，腾出一口气来去修行，腾出一口气来，我有一口气我就拔出来，能拔一下。最后慢慢慢慢，最起码各半，我有一半时间我可以清静，有一半时间我可以想这些，就不是你生命的全部。然后慢慢慢慢，它就变三分之一，慢慢慢慢你就解脱出来。当你解脱出来再回来的时候 ，OK， 你就是孙悟空的筋跟斗云了，你可以是自由自在在青天玉海翻跟斗，你怎么翻也行，十万八千里，就是说想翻什么你就去自在呀、啊，随缘自在呀、啊。那就是如果有慈悲的话，随缘度众生的那个时候，你怎么安排你的情牵欲海，你怎么去安排你的情啊、你的婚姻啊、家庭啊等等，那是你的自由，因为你可以就是说不伤害到任何人了，一般都可以。但是你在这个基础上，你首先自己在受伤，自己执着嘛，也不知道，甚至说是我们就在这个情牵欲海里边被限着、控着。自己也不知道是随缘在做，还是又造了新业，又造了新缘，啥也不知道，迷迷糊糊，每天被那个学我学啊学就学进来。其实大家活都活成这样了，你看微博、微信很多，尤其年轻人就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就是自己的角色、情欲，然后为了满足情欲，我要赚点钱，满足拼命的赚钱。然后呢就是说要一些成就感，为了成就感也是为了别人关注我，为了别人关注我，为了我更好像在很多人里边脱颖而出，成就感嘛，我更有价值自我，其实做的就这些东西。谁也知道这些东西毫无意义，但每天念念在这里边，念念在这里边争啊，念念在这里边被控啊，何时解脱是吗？所以叫觉醒嘛，所以需要一些方法，就是说需要刚开始需要很多操作的方法，就是学的实用的，就带你走去游戏啊，去就做一些事啊等等。但是大家懒不想动嘛，
就是比如说我们搞个活动，大家一起做，大家也就做了。你说一个人坐那儿，也就那个动力也升不起来。就是说一定要老师说啊，我们今天要抄经，我们今天要打坐，我们要半夜突击，大家就这样啊，就逼着好像哎呀跟着就这样，就刚开始都这样嘛，嗯，就没什么想法。其实修行是每时每刻，你不在修，你每时每刻的觉照那些，真的是你被困在哪儿。你空在那儿发誓要从这儿解脱出来，发誓。嗯，我相信只要你发誓，你们那么聪明，每个都能想到好办法。怎么可能想不到？只是又被觉受牵引下去。但是只要坚持，只要慢慢就出来了。除非你不愿意挣扎，你根本就不想。就是有时候是没，刚开始是没能力，觉得就被困嘛，因为你本身这个整个的肉体，整个的认知就是情牵欲害。你本身你这个系统就是情欲的系统，它就生出来就是这样的，所以每个毛孔每个细胞都是生这些东西。还有很多事觉得如果是不好的话就做也罢，因为每做很多事，你一旦你自己清楚后果的话，没啥。你做的过程中就像你一台浑浊的水不断的那件事，还是你做的每件事都会把这个浑浊的水搅，就搅得更浑浊，你就是让它浑浊不堪，一件事都是那样，痕迹嘛，信息痕迹，并不是说你怎么样了，就是你永远停不下来，永远清净不了。醒来真的好难，有时候我们觉得40岁了，大家说玩了30-40年了，我们玩的游戏差不多，大家都是这样的，这30-40年几乎都在玩同一个游戏，一直在玩，一直在玩，但是还是醒不来。还是觉得哎呀，有些事还是想玩下去。所以说度众生难就难在这，我们就是寿命有点短，我始终还是觉得寿命短。我活个30-70岁，玩他2000年，看他玩累了没有，再也不想玩了的时候，我发誓解脱了。玩的大家头都上边长出包包来。哎呀，不过那样也不一定，一会儿玩上瘾了，成了习惯了，不玩难受死。就像老寿星长得这样。好久不敢说，这天打坐那个气啊，往头顶上涌。偶然坐一下还是好的，但是因为我没强调你，就是我就说，其实有时候你们也坐，只要有觉照就行。你们在其实也在觉照，我看。气全涌在这里，好，就是特别晕乎，所有的气就一坐就顶着头的，就好像不要炸死，反正也不疼，就是顶着你特难受，就是一静下来，往那坐就往上走，就打坐吧，静坐，然后意念手就海底龙，往下手，然后清静一点坐一坐，应该是湿气，还是湿气，有点湿气。不过你少很多了，已经快拍完了，但是你湿气影响到神经，有几个神经性，就是你那些湿气最好是能不着想，一刹那就很慢慢的，然后或者是太阳出来，就心里边能够喜洋洋的，心里边能够喜洋洋，就等于太阳出来了，或者调动内心，然后把湿气一下子清理掉。你要是从外在的烤啊什么那种，暂时只是你舒服一下，效果没那么。从里边你要把心打开，或者你还是就胸保脾气，先把气吸到这个气路这一块憋住，然后一直到热了就启动内吸了嘛。只要我们这向带体这块开始发热的时候，一般内吸就开始启动，用内吸来排这些湿气，就憋着不出气啊，等一会儿再出，它就容易热了。这都是一些呼吸方法。就多找我自己，有时候按自己的状态调整一些呼吸方，因为呼吸很重要的，你多找一些呼吸的方法，哎，怎么去吸到哪儿，从哪儿出来，吸到这儿，随便你自己就憋，然后呢，这样的多找我，然后让里边这个内呼吸呀、啊，好像里边有气在吸呀、啊，然后这个内让它热起来，暖起来，对身体都有帮助。
嗯。